拜一至拜四暗时10点至11点收看台湾新眼界。这是公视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11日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什么新闻重点。新军空军基地一台幻象2000战机，昨暗失事飞挂小歹飞，成功得胜。早期总统赖清德嘛去病院慰问。空军司令部一个姓翁的阿兵哥，伫台北两厅因的查某便所偷袭，互警方上班，军方卖开林平会来处罚。中秋又各位航班社署表示讲，臭火打会有致癌物，有一寡美角得爱注意。一寡数码呼吁爱行好色，行好色才袂接歹巴肚。咱先来看新地空军基地一台幻象2000的战机，伫昨暗8点05分出海做暗时的训练，8点35分失去动力，飞挂小歹分，单射得胜哦。国军搁海巡是赶紧去救人，伫暗时的10点40分，海巡甲人救起来，送去台中治疗。今仔早起，总统赖清德嘛去病院慰问，空军嘛已经下令幻象战机全面停飞，心理专员小组要来调查事故的原因。有专家是分析指出讲，幻象2000只有一台发动机，若无法度排除故障，紧急单射得胜是唯一的办法。中华情势紧张，空军为了反制强军过日交代，最近几年加强夜航作战，抓拄到对海的事件。新竹基地一架幻象2000战机，早早暗8点05分升空执行夜航训练，ยัง过半点钟了后，因为动力失效对海，飞官上会加派分紧急单射。国军派出 S-74C-130 海鸥直升机、海巡舰艇也同齐加入搜救行列。经过晚2点钟的搜救，暗时10点20分，伫新竹外海发现跳伞落海的假派分，因过传出海鸥直升机第一时间被吊挂，抓拄到吊挂拿故障，只好交予海巡舰艇救人。暗时10点40分将人救起来，搁拄到苦劳，飞艇无法度停靠新竹，所以改送往台中港。新竹空军基地的幻象战机11停伫机库，空军下令幻象全面停飞，安排接受特检，也会成立专案小组进行后续的打捞。后续打捞的作为的话，我们成立调查小组，然后会分工下去做。我们要做完这个检查之后，机队评估完了之后，就会马上后续会做开飞。不过，失事的幻象战机传出测10下道，就发现机身有互鸟仔弄到的分野，经过检查无路了后放飞，敢是甲对海事故有关系？有待调查厘清。专家分析，幻象只有一架发动机，等于是心脏，若果失去动力，就有跳伞逃生的选项。它只有一个心脏，心脏坏掉，那就是没有办法。这飞机一定要7级跳伞，而且是晚上没有迫降的。晚上不能，因为晚上的对高度的判断是非常的差，根本没有办法看到海面。那这样的话是只有弹射跳伞，动作做的都应该非常的确实，所以能够在瞬间在重力加速度掉到海里面将近10公尺，它能够浮上来。飞官才派分，空军官校105年班毕业，飞行总时速是710点钟，飞行的时速相对较低。张延定表示，飞官伫暗时啊跳伞，其实是真歹判断甲海面的距离。因为才派分，随即决定紧急单射，才顺利逃生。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幻象2000伫台湾有将近30档路发生过9件的飞安事故，有5个飞官殉职，8个飞官有互救起来，7台幻象2000报销，即马是剩53台。
幻想2000个红叫做法国贵族，一台就爱13亿哦。为何佮有操作费用嘛是贵33？最近哦，佮定定应付中国的军机，所以惠安的压力是真大。伫崔泽案，搁再传出空军幻想2000战机因为不明原因摔下海，好佳在飞行员顺利跳伞被救。但是幻想2000自1997年来台了后，已经发生过9遍重大飞安事故。其中2012年是咱国飞官去法国接受训练时阵，起飞了后故障，所以殉职。因若伫台湾1999、2001年、2002年、2013年、2017年也拢有失事的记录，造成4个人殉职，7个人被救。像这份即便是发生伫咧2022年，幻想敢若是因为机器故障，伫台东外海摔下海，飞官黄仲凯跳伞了后被救。后续一点这边规划。咱空军接装的60台幻想2000，目前已经损失7台。不过幻想是咱国3型主力战机之一，被定位将做高空作战一个哪吒任务的第一顺位，怎么已经是到中寿期，而且无用伫咧处理逐工拢飞过海峡中线的强机，飞安的压力真大。性能优异的高度拦截机，每秒钟的爬升率将近280公尺，比 F16还有 IDF 快。幻象2000的确是失事率比较高的，大概是16%，可能是由于三角翼的关系，所以操作需要特别的技巧。因若幻象2000，互人叫做法国贵族，一台就要13亿。为何讲操作的费用也拢比 F16一个国产的 IDF 战机也更加悬？是唯一也未进行整体研修、加性能提升工程的机型。虽然2024国防预算内面有编243亿的经费，买为幻象战机属性，提升妥善率。不过，是不是有飞安的风险，也伫咧讨论。F16V Block 20，还有 IDF 以及新导入的爬升率高的这 F16V Block 70，相互搭配。如此可以在兼顾战力成本的情况之下，就是适度的让幻象2000延寿。军事专家认为，伫咧美国维护台湾的66台 F16V 新型战机交会了后，就让考虑和部分的幻象2000研修，其他是封存起来，来确保空军会当维持完整的战力。记者综合报道。有专家指出讲，因为幻象2000只有一台发动机，那故障无法度马上排除，跳伞逃生是唯一的生路。今仔解破新闻，咱特别请吴鑫来为咱整理过去交解幻象2000事故的原因，其中是有飞官不幸殉职，不过冇飞官幸运逃生，咱就请吴鑫来为咱说分明。是主播幻象2000战机对1997年高机高打，包括7摆的失事，拢总发生9摆事故。咱做来看。幻象2000战机第一摆失事是伫咧1999年，因令去到飞鸟，战机就安尼跋落新竹外海，机顶的2个飞官跳伞有成功来得救。也同年的12月第2摆意外，第3摆失事是伫咧2001年，也这2摆事故军官拢不幸来殉职。第4摆意外是伫咧2002年，幻象2000战机咧执行任务的时阵，哪像甲鸟仔来烧弄，也液态用个漏泄。经过标讲刷导火，加在战机顶头的2个飞官是拢无代志。刷落来10档拢无失事的记录，一直到2010年，军官使幻象2000战机伫法国受训来殉职。也2013年是第6摆来失事，机顶的2个飞官是有紧急弹射有加救落来。2017年是第7摆来发生意外，第8摆是伫咧2022年，军官随跳伞逃生有成功互救落来。也这8摆头前8摆事故，拢总有7人得救，5个人殉职。也幻象2000战机拢总有6只全机毁损。也这回是第9摆来失事，飞官发现讲，动力失效是随弹射跳伞成功来得救。我着头前跳伞成功有成功得救的这个记录。专家表示讲，跳伞逃生若袂爱成功，主要讲甲弹射座椅的性能有关系。上吊的就是讲，弹射的飞行高度，过去军官弹射了后也是殉职，大部分拢是因为跳伞时机伤过头晚，也是讲受到弹射姿势限制。
环球冷清战机所建议的这个跳伞高度是2000尺，也飞官要大啥时阵嘛，一定爱冷静，随判断精细，动作嘛爱做确实，来提升准确率。以上就是今日解破新闻，咱甲时间到等下主播。感谢吴希望，咱继续来看幻象2000的战机，昨暗失事，加载回挂小派分有红。留起来，目前人是伫台中5车当综合病院的治疗，意识是个真清楚。病院早起嘛有出面来说明哦，讲肺管恢复状况是真好，阿妈棍佮卡车片有去弄到，还佮继续治疗观察。今仔早起，总统赖清德嘛亲身去慰问，嘛希望讲咱国人要爱全力来消停国军。针对失事的原因，嘛要求国防部要爱彻底来调查。总统赖清德一透早就来到台中5车东综合病院，探视幻象2000战机的飞官食派分。双方会面20分钟了后，赖总统也随发表谈话，除了对这个救援表达肯定，也已经请国防部针对幻象2000机队进行检验的定数。他们的训练是不分昼夜的，在这种状况之下，他们非常辛苦。我也敬请国人能够全力支持国军，做国军的后盾。国防部顾部长已经有提到，他们会进行他们应有的程序来进行各项的检验的措施。这架编制伫咧新竹空军基地幻象2000，初十暗时执行夜巡科目的时，若像失去动力落落海里。苏当时西战机的飞官食派分是紧急单射逃生，暂时失去联络。加在暗时10点外有找到人，本地海巡的军舰要直接甲飞官送转去南寮渔港，不过因为拄好是退劳，全无法度入港，落尾决定送去台中港。入港了后，就转去台中5车东综合病院。病院表示，目前食派分的恢复状况是真好，不过颔管有弄着伤，这几天也是病情的发炎期间。在那个重力加速度的情形之下，他那个机转也担心颈椎会有状况。那包含落海的时候是一个背部落海的情形，所以才会有颈部背部的一些挫伤的情形。所以我们在初步检查的时候，因为发炎指数白血球也稍微高了一些。医方表示，根据飞官的讲法，苏当时是为卡车片甲颔管滑落海，受到动力加速度影响，弄到的力头甲压力是真大。未来这几天除了要继续观察这个颔管敢有相关的变化，嘛因为有食到海水，也要预防肺部敢有吸入性肺炎的状况。记者林建生、王良涛台中报道。来看位伫台北两厅院红白讲有偷袭的事件，一个查某人是指控讲，伊发现便所有人用手机在偷袭。警方指出讲，这个嫌犯是一个军人，嘛已经以妨害秘密罪上班咯。空军司令部嘛证实讲是一个姓翁的阿兵哥，军方卖开聆听会来讨论安怎处罚。一直拍警车，佮把手伸到车内。这个查甫人一直如警察落车甲伊盘查。先抢。这个查甫人双手扣手铐，警方甲人抓起来。原来经过盘查的过程，对方是纯手机卡女警私备的部分，用硬要抢查甫警察胸杆头前的无线电。经过法院审理，新北市这位嫌犯被判3个月刑期，会当1颗罚金。盘查之际，嫌犯以性骚扰、徒手攻击员警等妨碍员警执行职务。全案当时讯后，依妨碍公务及性骚扰罪嫌移请侦办。性骚扰情形真侪种，尤其偷袭上常常看到。台北市有一个查甫人，初5互人发现，伫国家两厅机趁有女子上便所时阵，涉嫌用手机偷袭。警方接到报案了，追查嫌犯，一直立到空军的上级部。本来就会有警觉啦，那看到这件事情，只是在提醒会更注意一点，因为有时候警觉性会松懈一下这样。涉案这个查甫人是姓汪的现役军人，警方参考伊作案的手机依照妨碍性运输，一个偷袭影像等罪嫌犯查。军方证实，因为涉及到偷袭，将会开聆听会听取。如厕前可以检视周遭有没有不明的光点，以及天花板的夹层，还有垃圾桶、马桶周边、卫生纸盒，还有马桶的清洁吸盘等，这些都是容易藏匿针孔的地方。伫咧公共场所要防止互人偷袭，警方提醒讲，对便所到手扶梯拢要加注意。譬如讲，伫咧上便所时阵，要检查后棍是毋是有不明的光点；坐手扶梯时阵，后壁是毋是有人挖正挖。尽量保护家己，才袂受害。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婚礼的北港朝天宫哦，香火是真旺。昨早起，所有一个60岁贼头哦，去庙里偷搬规个功德箱。庙方人员发现哦，去调监视器的画面去报案，警方嘛抓到这个贼头。功德箱内底有将近4万块，冇行回来，昨下已经移送地检署侦办。为监视器画面会当看到，初10透早6点左右，一个查甫人伫北港朝天宫内底行来行去，上阵时机就去主殿倒边的文昌殿，直接甲功德箱搬去便所，先用黑色袋仔包起来，放伫围墙边啊，尾啊随射去外口，甲功德箱规个搬去。我们的文昌夫子殿哦，我们这边有个邮箱，还有个那个放车保证的地方，竟然被小偷早上6点出左右把它整个搬走、偷走这样。庙方表示，文昌殿内底写金本地名箱啊，是互考生甲准确证放入去箱仔内底，佮添管央求祈求考试顺利。平常时敢若甲锁起来，无甲固定，无想到这个贼头若先观察过路线了后，直接甲偷搬走。歹徒行窃后逃逸，庙方人员并向警方报案。经警方调阅监视器及查访后，锁定一名林姓男子涉案，立即拘捕到案，并起出赃款新台币39400元整。庙方呼吁庙里有装监视器，不管是生理或者是相关设备，若唔是你的，唔通黑白体。也那这个大约60岁少年的嫌犯，经过警方审问了后，照插刀罪移送婚姻地检署侦办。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高雄一间新娘衫店哦，昨下晡火烧甲正尾，4层楼5000多领的新娘衫拢烧了，业者损失上亿。调查发现，讲这栋厝的建筑应该只有2层楼，其他拢是违建。市政府是表示讲，这栋厝3楼以上的违建，伫民国97年以前就有，所以唔是优先拆除的范围。新娘衫店楼顶出现阵阵白烟，消防人员坐分推车去处理。伫高雄林森1路的知名新娘衫店，初10下晡约3点发生火警，火势虽然伫1点钟左右灭掉，但一直到11透早，火场依然有白烟。消防甲火调人员1透早继续伫现场调查处理。伊昨昏伊吹一边，伊好加载啊，伊吹一边，阮就用去了。就波及到啊，对吗？伊直开始搞到伊烧啊，然后对啊伊烧去规个2、3楼，伊楼无底啊，2、3楼一直烧过。1楼某搭烧甲乌乌，大量的新娘衫互火势无法度收煞，5000领的新娘衫烧了，互业者损失大约2亿。业者赶紧找同业资源，提供新娘衫互9月的新人。尽可能的，大家去同业都很帮忙啊，个人的部分就是大家都很尽心尽力在处理这个流程。新娘衫店2楼到4楼烧甲剩骨架，但有网友质疑，这栋建筑使用一条是2层楼的砖仔建筑，为什么会有4层楼？头家表示，店面租17栋，租的时阵就是4层楼。它另有核发2层的使用执照，包含1层的屋突。那现况因为它经过了火害，已经无法实际去判别它的楼层数跟高度。那这个案子我们先前也已经查报在案。那它是属于我们非优先拆除的对象，也是我们列管中的违建。市府查空照度，这栋建筑3楼以上，伫民国97年就是即马安尼，而且早伫84年就列管，是非优先拆除的基准违建，会交予厝主家己处理。记者陈环宇、柯正俊高雄报道。2024年亚洲选举官司协会会员大会哦，因为台湾是今年的主席国，会议早起伫台北开幕。行政院长杜英台致辞的时表示讲，争取民主无简单，维护各路困难。台湾愿意甲民主的伙伴国家徛做伙，来分享台湾的经验甲情资，大家做伙来学习安怎来面对假信息。今年1月份，台湾总统大选一日结束，伫 TikTok 这款网络境外平台，就出现中选会做票的错误假消息。中选会讲，唔那台湾，世界上侪民主国家的选举制度，拢咧因为假消息、极权国家的影响，互民主选举当咧受挑战。亚洲选举官司协会 AAEA 今年伫台湾举办的会员大会，就由各民主国家交流选举制度通安怎面对假消息。各国面临的状况不一而足了哈，那各国可能都有他们独到的一些策略。台湾在这一方面的防治的成果是举世大家都给我们肯定的，所以呢，我们很愿意提供我们的经验啊，同时也向其他各国来做学习。AAEA 是1998年成立的国际组织，目的希望促进亚洲各国选举资讯交流，推动亚洲的民主发展。今年的会员大会由台湾做主席国，11开幕。
行政院长杜英泰、中选会主委李进勇拢出席开幕典礼。民主是要靠争取跟维护的，争取固然不容易，维护民主更加困难，因为总是有一股不同的力量在侵蚀整个民主过程化的所有的国家跟人民。选举也必须要有民主的条件，有民族的文化，还要有制度的保障。AAEA 目前有20个会员国，咱台湾是创始会员国之一。今年会员大会有来自印度、菲律宾、韩国等等国家的代表实体参与，也有孟加拉、日本等透过线顶参与会议。中选会希望透过各国的选务专家交流，通应用未来民主选举可能拄到的挑战。记者郭林玉凯台北报道。来关心金华城的弊案，检方早起第二届提审维金集团的主席沈庆京，嘛可能会搁再提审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尹晓薇来厘清案情。民众党早起嘛搁再开记者会，伊是批评讲北检办超市公司进口鸡卵这案速度是真慢，办瓜问题就会拼进度。也毋过林爷嘛批评讲案件无同，无应该摕来比较。坐伫轮椅服警设置侦查庭，检方11早起二度提审维京集团主席沈庆京，继续厘清敢是有金流、既有收钱的对价。了后，也无排除提审国民党北市议员尹晓薇厘清案情。民众党早起召开记者会，批评北检办超速人真慢，办瓜问题就真紧。为什么现在整个北检全部都是柯文哲的消息，每年放了那么多话，那么粗暴，那么标数，预算都会起，所以我们会删除中央畜产会的预算，他一定要交代清楚他的责任，追究相关的人。超私案就是我刚刚说的第一个类型，围魏救赵。司法案件每个案件的本质是不同的，涉案的程度、违法的可能行为完全不同，是不可能拿 A 案比 B 案。金华社永靖案继续拖烧，传出国问题要下抓条，安怎做拢会当紧就好。国有平台公布，北市议员应晓薇也插手找北市三法局召开协调会，在议会市长严重的压力之下，基层公务员根本都无法度动。在的都显示柯文哲下便条纸是事实，而且是跟着沈庆京、应晓薇他们的协调会的节奏在走。为什么柯文哲你说你事前都不知情？柯文哲丢了2个烂摊子给蒋万安，第一个就是渔国改建，第二个就是金华城到底要不要停工？他们现在他们心里一定要有定见，我们来支持你嘛，起诉就停工嘛，而不是一审判决才停工。外界关注金华社敢是停工，市议员洪敬业也指出，市府无排除起诉就停工。不过，若未来瓜问题顶人防法无做，恐惊会面临国赔问题，也好市府合理两难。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新金甲新光金今仔开临时董事会，针对并购案，中信金有声明指出讲，合并后会保留新光金的名称，改名叫中信新光金控。这2天报纸有新光金的老员工联名，刊讲拒绝中信金合并的广告。目前上新的进度是，金管会要求中信金得爱补件，通过了后，中信金才会当来收购股票。来看各大报纸的头版，都会当看到真大的字写，拒绝中信金恶意并购新光金，顶头署名新光金老员工的心声。台新金甲新光金下晡会先后召开临时董事会，其中以及台新金将有可能调关换股比例，势必得增发更多的一个这个股票来收购嘛。那这样的话呢，以后台新金这个合并了新光金之后，股本会膨胀的更多，那也会稀释掉以后的这个 EPS。目前新光金股价1股13块，台新金股价1股18.8块，然后中信金出价是1股14.55块，换股的比例大约0.7739，其中以及台新金换股的比例可能伫0.6914到0.7739之间。中信金是发声明表示，国际无存在合意并购优先的概念。中信金的绩效比起竞争的对手，溢价将近3成，
无资本不足的疑虑，也提供员工3年工作权的保障。佮表示善意，合并了后保留成功金的名，会改名做中信成功金控。发文已经请他补件跟说明，所以这个时间要看他们回文的时间，我们才能知道接下来大家关心的9月16号是什么时间。我比较熟悉是台新，第一个就是他的创办人也是吴家的。我在意的就是说合并了以后，我的员工照顾以外，我在意的是星光的品牌。也拿台新金、中信金2间，除了已经向金管会送件申请，也向公平会送件。公平会采取资料准备胶装，才开始建立实际的审查。公平会表示，台新金、中信金2间拢伫9月初4向该会送出结合的申请，目前搁咧申请文件，也未要求台新金、中信金来补件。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美丽华公司2018年甲工会签反挂包协议，后来资方违反协议，工会去告资方。今年3月法院是判美丽华公司爱赔600万，也毋过美丽华公司又搁去告工会违法罢工，一直心毛资方是拢败诉。今仔早起工会嘛去司法院定情，望讲司法要爱捍卫劳工的罢工权，嘛讲3审应该赶紧来判决，毋通搁拖落。捍卫罢工权！司法还公道。美丽华工会就其他工会团体来告司法院定情，要捍卫劳工罢工的权利。因为第2021年，美丽华公司透过企业变革法，甲工会的干部和成员裁掉。工会因为安尼发动罢工了后，资方索告工会违法罢工。工会表示，针对资方这款侵害罢工权利的诉讼，因呼吁司法院要出面主持公道。罢工权一再遭受挑战，而司法不能保障劳工。不能保障罢工前时台湾劳工的权利，会更加凄惨。好，这些高高在上的法官们，请你们不要不食人间烟火。劳工是多么不容易才能够行使这样的集体的这个劳动权利。好，希望能够还劳工跟还工会一个公道。美丽华公司跟工会违法罢工这件官司到达已经过3年，判决直拢无进度。工会表示，毋但对工会和员工造成真大压力，这款诉讼嘛已经对罢工权利造成威胁。司法院是回应讲，目前案件也搁在审理，伊嘛相信法院会依法处理。因为目前相关案件还在法院细数中，那我们尊重审判独立啦，我们也相信法院一定会依法来处理。美丽华工会表示，这个官司虽然第1审、2审拢判资方败诉，认定工会是合法罢工，不过资方却搁继续上诉，工会就惊3审最高法院该判资方胜诉，安尼对劳工权利是严重的伤害。因希望司法院通负起责任，督促法院量查审理。记者卢尚如、郑俊友台北报道。国际新闻来看，美国民主党的总统候选人何金丽甲共和党的总统候选人川普，伫台湾时间今仔早起举行头一场，嘛是目前唯一的一场总统大选的电视辩论。何金丽是批评川普引起美中贸易战，批评讲伊甲美国的晶片卖予中国。也毋过川普嘛呛讲，伊是甲台湾买。双方另外嘛针对移民、经济、外交议题来辩论。美国总统大选第1场电视辩论由美国广播公司 ABC 主办，7日伫咧宾州的费城进行。贺锦丽甲川普上台了，互人真意外，先握手，先礼后兵。所以就就选民上关心的经济问题互相辩论。But the only jobs they got were bounce back jobs. She doesn't have a plan. She copied Biden's plan, and it's like 4 sentences. Look at his economic plan. It's all about tax breaks for the richest people. That Donald Trump actually has no plan for you because he is more interested in defending himself than he is in looking out for you. 贺锦丽指控川普对进口产品加扣关税，会互通膨愈来愈悬，互中产家庭增加更加侪支出的负担。也拿川普是讲，关税收入会当降低其他的税收，并且批评移民抢走工作。讲非法移民大部分拢是罪犯，甚至有海地等国家的移民伫咧俄亥俄州，甲人饲的鸟狗掠来食。伫错误加误导的信息，辩论主持人 ABC 主播穆尔加戴维斯这边拢立刻澄清，包括移民食听闻鸟狗的代志，讲无事实的根据。伫倒台的议题上，川普是无愿意表示伊是毋是支持全国的倒台禁令。
对有新6礼拜了禁止摕囡仔的立场讲法无清无楚。严过伊指控民主党的立场伤过激烈，连出席了拢支持摕囡仔堕胎。主持人戴维斯也立刻澄清，讲全美国无任何一个州会当合法抬死婴仔。伫中东战争一个国家期队，双方的炮火也正强。Donald Trump is weak and wrong on national security and foreign policy. It is well known that he admires dictators, wants to be a dictator on day one, according to himself. It is well known that he said of Putin that he can do whatever the hell he wants and go into Ukraine, that these dictators and autocrats are rooting for you to be president again because they're so clear. They can manipulate you. If I were president, it would have never started. If I were president, Russia would have never, ever. I know Putin very well. She hates Israel. If she's president, I believe that Israel will not exist within 2 years from now. 21个初五大选还有8礼拜，有一寡州就要开始提前投票。伫即马2个候选人提名了的蜜月期拢已经过去，支持率是恢复到正瓦滚的水准。这场辩论会对双方来讲是机会，也是风险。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罗马天主教的教宗洪济国，将伫当地本来举行弥撒，全国大约有一半人口，也就是60万左右的民众参加。弥撒的地点伫当地政府政治站拆除赶人的地区塔西托卢，所以教宗伫演说的时嘛呼吁讲，官员应该爱防止儿童受到侵害。教宗洪济国伫当地文举行弥撒，信众组织伫塔西托鲁海滨公园，这个人口130万，大约有60万人来参加。随风散者，当地文的人民信仰是真坚定。自16世纪初，葡萄牙的探险者到了后，这片土地大部分的人拢是信天主教，目前当地文97%是天主教徒。洪济国到当地文的头一天，针对这个新职人员涉嫌性侵囡仔的摆台，呼吁官员爱阻挡囡仔受到侵害。No tengamos miedo de hacernos pequeños ante Dios y ante los unos frente a los otros. 弥撒地点塔西托鲁无偌久之前才发生当局拆掉附近的厝体，赶走大约90人。居民表示对外地来者找头路，起厝了后就直接生活。政府表示居民占地家己起厝，并不是土地所有权人，而且因早就知影2023年9月份才着清场。Estuve pensando mucho qué es lo mejor que tiene Timor. 当地文目前有关是全球上善食的国家之一。根据联合国的数据，大约42%人口生活伫善食线以下。洪济国这届来就是为着鼓励当地文的人民，伊也是伫已经过身的教宗若望保禄2世伫1989年了后第2位教皇的教宗。洪济国11飞去新加坡，也是这届亚洲之行的最后一站。国视新闻黄文玲编译。最近国际上发生2件山难的事件，伫白朗峰的山顶附近找到2个意大利的爬山专家的遗体，初步认为因是因为失温。另外2个韩国的爬山专家有风救起来。另外，昨午为伫瑞士跟意大利隔界的罗沙峰被放落来，造成1个人死亡，4个人受伤。法国救援官员查实讲，伫阿尔卑斯山上悬峰的白朗峰外法国这边海拔4700公尺的所在，发现2位意大利登山客的尸体。初步看起来，因是因为体温失调而死亡。因初7顶礼拜6天气歹，向救援人员发求信号，无久就失联。也因为天气无好，救援人员无法度自地面或者是坐直升机到因的所在。另外2位韩国的登山客是伫海拔4100公尺的所在被救到。白朗峰海拔4808公尺，是真侪登山客想要挑战的山。今年6月，台湾登山界真有名的张元石去爬白朗峰时阵，无顺利跋坎卡死亡。意大利西北边的奥斯塔国罗沙峰发生雪崩，找到1具尸体，救到4个人。专家讲，一开始接到雪崩的警报，了正式发生紧急事故。一个爬山的人经过一个较敏感的地区，大范围的雪熊熊自山顶崩落，造成伤亡。救援人员讲，这群爬山的人是对西班牙来，接到报案就随派直升机要去救。不过风正透，对镜头的人看到直升机，互风吹甲强要无法度飞。不过好在也是飞到位，甲人救带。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
过来消息来看，台南火车头的圆环车真侪哦，市政府按算要开3亿8千万来重新规划。最近哦，计划在进行公开的展览，其中哦改变车辆行驶方向的规划。有真侪民众是认为哦，安尼交通会愈乱。也毋过交通局嘛有解释，是爱民众讲毋免上烦恼。台南火车站头前的圆环是市区重要的交通道路，附近的5个路口嘛有真侪车来来去去。市府按算要投入3亿8千万来改造这块位啊，民众对此看法无同。这原来就好了，已经习惯这样了，而且进来那个台南市游玩的人啊，讲白的也很习惯这个模式啊，你把它改这样，可能车会增加很多啦。如果未来能够改造成让中间的广场或是平面都能够让行人去做使用的话，在现在这个高龄化的社会，其实对所有用路人，不管是老人、身心障碍者或是孩童来说，都是一个比较友善的环境。市府计划把圆环改造是双向 U 型的道路，未来北门路、中山路、成功路、后北街，各有北门路对向的5个路口，车若是要驶入去车站进前，拢爱驶这个 U 型的路。另外，阁要增加汽机车接送区，各有公车站等等。行人的空间变大了，行人过马路也变安全了，并且我们整理了以前圆环很复杂的车流，把它单纯化，也把公车接送区都独立出来，所以整体的规划会比以前的更加完善。交通局强调，改造主要是以人本做考虑，要扩大车站头前过路人的空间。规划时阵嘛已经有模拟过啊，交通号志嘛拢设计好势，应该是袂搁较塞车。未来会参考搁较侪民众的意见，嘛继续监控调整，互台南会当搁较安全利便。记者台南报道。来看桃园铁路地下化动工，代替中立的临时站哦，使用将近3个月咯。也毋过哦，有旅客是怨叹讲临时的柜台伤矮咯，烦恼讲人侪的时阵会真危险。铁道局是表示讲，使用3个月来哦是无啥问题，嘛继续来加强管理。柜台顶未少南来北往的旅客等咧等列车进站。中德站是代替运量第3关的车站，逐工旅运量达到4万人次。因应铁路地下化动工6月7日启用临时站，有旅客怨叹临时柜台伤过矮，烦恼通勤尖峰时段人一多，万一小客可能跋落柜台。是有点窄啊？怎么说？有时候人蛮多的，然后就比较危险。人多就靠自己啦，怎么办？能忍就忍啦，一阵子吧，过一阵子就好了。自己注意安全啦。针对柜台伤过矮集期，铁道局北部工程分局回应，用到临时柜台甲临时柜的设置，以代替现有的路宽为主，避免征收也是征用民地减少民怨。目前临时站柜台已经是上宽加上好的设计啊。最窄大概只有2.05公尺左右了哈，在月台边已经绘制了宽90公分的黄网线来做警示，也有派驻保全人员来引导旅客。旅客安全部分，铁道局北部工程分局强调会加强引导监看。临时站启用约3个月来无传出突发状况，也讲到中立临时站有计使用3至4年，就会撤回原来中立站的位置。过渡期也请旅客谅解时间带来不便。记者综合报道。交通部长陈世凯昨去花莲视察苏花公路，搁代替灾害的路段。昨暗嘛，甲花莲在地观光业者座谈，针对一寡路段哦，一落雨就崩山。民众佮业者是表示讲，政府除了救灾哦，嘛望讲会当提供业者纾困，互因渡过难关。这是苏花公路崩塌上大面积的中德路段，控诉03大地震了后，为164.5公里，往北到惠德饭港口北边，只要落大雨，山顶的路就会冲洗落来。铁公路一段，山内的和平村就变成孤岛。这条路真的是非常的不安全，我们真的很害怕这样的状况是属于和平部落族人的一个常态性的一个灾害。苏花公路脆糊糊，虽然工程人员人的抢修，也毋过灾害面积伤大，爱靠换一摆风台大水河冲洗，一寡山顶的土石才会当开始稳定，无人知影。这个路段我们经过检视啊，那个雨量站大概标高的位置稍微都比较低一点，那我们也已经协调中央气象署
在近期内今年我们在这个位置164.5就会增设那个雨量站的部分。除了苏花公路内的居民出入不方便，往南的花莲各乡镇市观光产业更加是受到严重冲击。虽然有经营方案多少补贴1000，也是有真侪业者减不落去。从04、03之后，旅馆的部分大概已经有18家左右。那民宿跟其他餐饮业，其实我相信上百家。我们也提过非常多次，最简单直接水电费补助。好，甚至是薪资补贴。对业者的要求，交通部长带领观光署也甲花莲观光业者展开会谈。税金的减免，因为它涉及到地方税跟中央的税，这个部分我们已经专案在跟财政部做沟通。薪资减免部分是结构性的问题，所以我们在薪资部分其实有18000块的再充电跟劳动部的部分。观光业者强调，交通安全才是恢复旅客信心的重点。也不过，伫苏花案118年兴建完成进程，希望中央协助业者纾困，才会当生存落去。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一个上新的消息巴黎帕运已经结束，台湾队这届是摕到3块银牌、2块铜牌的好成绩。总统府嘛用甲奥运同款的规格，为选手、教练、甲所有工作人员办庆祝的活动。即马所有的人拢已经伫总统府咯，咱嘛来做伙看现场的画面。打银牌，圈粉无数。那么今年站上巴黎帕运的战场，也成为网络上很多人关注的焦点。我们也期待你接下来有更多精彩的表现。再次欢迎蔡依林。接着要进场的就是我们的后勤支援团队，欢迎你们，包括有中继站、防护员，还有医疗团队的成员。那么这一次是由这届帕运台军的选手肖尚文摕到头一块铜牌了后，倒球上大的陈晓文和林志武摕到银牌，陈晓文伫女单阁摕到一块铜牌哦。男单的田明志阁有单匹杆嘛拼到2块银牌，所以咱台湾队计共是摕到3块银牌、2块铜牌的好成绩。总统赖清德嘛表示讲，这届甲帕运金牌选手的奖金是对400万提悬到600万。银牌嘛对144万提悬到210万，铜牌嘛有140万的奖金。伫教练的部分嘛提悬奖金，佮新增加第4名教练的奖金，来鼓励甲感谢选手佮教练的付出。这届游行的部分会甲国庆做伙来举办，和台湾之光伫国庆的典礼来接受民众的恭喜。咱继续来看，轻度风台八比遮昨暗形成咯，受到高压强压力的影响，路线的变化佫真无确定。如果中秋节的附近14到17上挖台湾，北台湾受到风台外围环流影响，拜四可能会落真大阵的雷公雨。周六、周日这段呢，当贝碧嘉台风慢慢的朝着我们北部海面、东海这一段，那甚至朝着浙江这方向移动的时候呢，跟雨的状况14到17到下周这段期间呢，其实都是进入一个低压带，或者是这个贝碧嘉台风的环流影响。那比较像是马祖地区，那或者是在大台北地区整个北海湾的地方，顺着风向，或者是比较靠近一点，直接云系的影响，都有可能会造成一些时不时的降雨。气象署嘛表示讲，菲律宾东南方外海阁有热带性低气压甲 T15。气象专家是指出讲，以欧洲模式来预测，可能会伫后礼拜一路增强做今年的第14号风台葡萄霜。也毋过气象署是预测讲，这2个热带系统拢未直接影响台湾。八比遮是该个观察高压的强度，阁有离台湾远也是近来预估对台湾的影响。伫中秋迄天这方面的东部会落阵雨，西部过昼会落雷公雨。后礼拜二就是中秋咯，又搁要航肉。社署今仔嘛呼吁民众讲航肉会产生袂少的致癌物，有一寡状况就要特别注意。炭火就要等到无烟才通开始航肉，臭火大的所在就唔通食咯。搁有啥物要特别注意的，咱做伙来了解。中秋节就要到啊！除了食月饼、赏月娘，真侪人一个月就亲戚朋友做阵航肉。不过食药署提醒讲，高血压、高血糖加高血脂三关的患者，航肉时阵要控制饮食，唔通食伤多、啉伤多。特别重要是要照时食油啊。三高的病人，就是糖、盐、肉类少吃一点，多吃点蔬菜。那他的药要注意，还是要吃。食药署也列出航肉时阵定来看到的无好的行为，包括炭火抑搁伫咧庆典时阵就开始航肉，
可能会加高浓度低酐的物质，多款芳香组、碳氢化合物，也就是俗称 PAH， 食喺腹肚内，加高油脂的肉类直接放伫咧烘肉架顶头烘，油拿滴伫咧炭顶头，所产生的致癌的烟，又会掉伫咧食材顶头。肉若是有生过高满烘肉酱，可能会造成钠的含量伤悬。也若是甲肉烘甲疏疏切切才食，可能会增加大肠癌的风险。涂了太多烤肉酱，同时也可能会让这个烤肉是容易烧焦的。那其实烧焦不只会有什么 pH 的问题，它可能还有一些碳化的问题。这些东西吃到身体里面，其实都不是太好的。食药署提醒讲，伫食肉时阵，也搭配着各种新鲜的蔬菜水果。另外，也加补充水分。换酱料时阵，莫换伤多，避免食伤过多钠甲糖。安尼新项肉才能食到健康，又佫袂增加身体负担。记者综合报道。疾管署公布，顶礼拜走8款医生的民众有13万人次，是5冬来共期的新高哦。中秋要到咯，过去哦，中秋大家食烘肉，嘛拢有袂少人食排腹肚，所以疾管署嘛呼吁民众都爱烘好食才通食。中秋节特别来啊！真侪人是准备哪款月娘哪烘肉，但是细节莫甲落到病毒食落去啊！疾管署监测发现讲，今年顶半年落到病毒，到腹肚的菌株通报内面有47件拢含食烘蚵仔有关系，是比较早拢较侪。而且今年的流行病毒株对过去定流行的 G2.4转做 G2.17，占比有6成才侪。为着了后的主要镜头是想要吐含到头顶顶。如果是像婴幼儿或者是老年人，或者是本身是有这个免疫功能低下的患者呢，有可能因为这个腹泻跟呕吐的症状比较严重，而有这个电解质不平衡，或甚至导致有这个抽搐或死亡的风险。疾管署表示讲 ，G2.17 已经8年无流行啊，加上病毒基因定组，造成遮侪民众无免疫力。今年初伫台北市的溪山里，西门町的粗瓦向热加食物中毒的案件，病毒检验出来拢是 G2.17。最近4礼拜闹腹肚的菌株通报有101件，创5年共期的新高，是以餐饮、礼俗业上侪，检出露病毒占半数以上。如果中秋节过后疫情阁会起哩。但一礼拜就近会到15万人次。中秋前后，由于这个烤肉、烤海鲜等等这些活动容易导致这个腹泻的风险会上升，所以中秋后的腹泻疫情事实上是会再上升，而且可能上看单周15万人次不可不防。疾管署提醒讲，亲像蚵仔这种有壳的海产，因为过滤海水来掠食，造成病毒量是比适可里的海水悬几十到几千倍。若是无烘好食，就食落去，有可能会因为安尼感染。建议民众烘蚵仔一定要等甲壳拍开了后。搁继续煮3分到5分到全熟，千万莫想讲莫较熟较好食就随食，避免造成胃肠无爽快，也是感染胃肠炎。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东县环保局今年1月到8月迄着11件民众乌白饼粪扫，环保局嘛发现讲嘛迄着5个民众乌白放尿，所以嘛罚因1200块。台东县环保局伫较偏僻的桥骹。从这种营养素食摄影机执行主题乱弹粪扫行为，有翕到一台小货车，驾驶等较无人车通过时阵，对车内等6个塑胶杆仔出来，过程拢被录来。也有民众伫咧桥骹，就是讲拢无人，正放心伫咧路边放尿，也被录来。环保局讲，这种行为至少罚1200。随地大小便依那个废弃物处理法的话，真的很奇怪，而且。还是被一眼录到，那这样随地便溺也要罚1000啊？对，他就是所谓就是同属违反废弃物权利法的一个行为。台东县环保局自110年开始，伫咧全县乱弹粪扫的热点，采26台摄影机，自第1年取缔50多件，一年比一年较少。今年1月到8月降低到11件，虽然乱弹粪扫减少。因故录到5件民众伫路边放尿放屎，有增加的趋势。环保局讲，伫路边放尿放屎会罚正重，希望民众要有公德心。记者综合报道。人口老化，气候变迁是目前正重要的议题。农业部举办智慧农业、渔业的展览有来自20个国家400间企业，展示超过2000项创新的产品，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卖。
市地的农民用手机就会当轻松将伊40度的低调温度。这场展览结合智慧农业、跳木业、甲水产业，利用 AI 技术来改变传统渔业、农业、跳木业做事的方式。阮以前阮咧市地，我们迄场内底有40栋低调，你知道？阮爱逐栋行，无都休困。我们现在有智慧的管理，所以阮会当逐栋的温度拢随看会到，所以阮看者，我1分钟就看了。除了跳木业有运用这款智慧的科技，农业嘛有，为着要因应超高龄社会，真侪时段无方便顺产水，爬悬爬低，透过科技的斗相共，农民只要离手机就会当连续碰扑开水引产。智慧农业是安怎呢？就是讲伊是运用云端的技术，伊会感测器放伫产水内底，种田的人伊就唔免讲逐工拢去看产水。专家表示，智慧科技除了会当解决人口老化，嘛以饮食环保做主题，利用机器准确来控治疗，减少浪费，嘛减碳。环境部鼓励时代会当学习这款科技，使用起来拢真简单。希望利用智慧科技来改善人口老化、气候变迁的问题。记者第阿选谢桂林台北报道。第59届电视金钟奖的入围名单伫今仔下晡公布了。公司台语台的戏剧《盐水大饭店》表现了真出色，计共是入围7项大奖。最后一个入围的是盐水大饭店。财团法人公共电视文化事业基金会、公视台语台、绿光泉传播有限公司。盐水大饭店计共是入围7项大奖，包括迷你戏剧奖、有导演、编剧、男主角、男女配角、有原创歌曲奖哦。另外，公司台语台节目《修行的迄一天》，主持人景俊杰是入围艺校节目的主持人奖，还有节目看过毋那是思念、心所爱的歌，还有海海岛南先生，嘛有入围节目类的亮雅奖、电工奖，还有美术设计奖。再来看高雄林雅区的街头出现超过20个戏台哦，有歌戏、布袋戏，还有电影。这是特当旧历8月万圣公妈的信徒写信的传统，民众嘛拢看戏看甲真欢喜。加油队，所不言敌，准备好，再起。歌是我写着的，当然是我的。日头拄啊落山，歌戏甲布袋戏同一个时间开演，戏棚卡时大甲囡仔目睭是拢天甲大，看甲真入迷。嘛有外国人散步经过，转停落来，甲手机摕出来翕相。这个路口计共就有21个戏棚。原来这是一间圣公妈庙旧历8月份写神的传统，看起来有影是闹猜。附近的时大讲，较早农村时代戏棚上多有到200个。即马主要是怎样做节啊？无迄一个戏台老师傅无，嘛是表演嘛做忝的啊。不要少年仔嘛毋知有即种物件，啊拢是网络看看，无现场来体会到迄个感觉，佮无共款。我感觉这个气氛真做好的。庙方表示，编纳旧历的8月份，新明生信众拢会寄付，会请戏班到庙口写神。目前逐工维持14棚，不过三不五时，有时会有信众无登记就临时领了来遮大布棚写神。按算15天就会超过250场传统戏剧的演出。较早这戏台、戏棚啊、歌戏、布袋戏，搁较济长度可能大概可能100-200坪。那因为今嘛都市化的关系，造成的这种干扰会比较大，所以慢慢会把这个歌戏跟布袋戏的量会慢慢会减少。寄付的戏棚也有规排回拿，拢是信众的心意。庙方嘛当地咧思考，安怎减少对社区厝边头尾的影响，搁通兼顾写神的传统，互传统戏曲会当继续伫咧后挂戏棚来演出。记者柯昭勇高雄报道。来看澳洲有一间保险公司开放员工带狗仔来上班，佮做公司的证件互狗仔。有专家是表示讲，动物伴会当来提悬工作效率、消除压力。
澳洲总人口2700万，宠物的数量挖近2900万只，是全球饲宠物的比率上悬的国家之一。为了让员工无后顾之忧，安心上班，在塔斯马尼亚州的保险公司 RECT， 真侪年前就稳准员工带狗仔上班，一日开始一礼拜敢若拜5一天，即嘛是一礼拜5天，每一个上班日拢会使。Seeing everyone's faces light up when the dog walks around the call centre and they can all reach out and give her a little pat, and it clearly makes people's day. 甲主人同款，同时间上下班的宠物犬，伫公司有专属的识别证，甚至还阁排班表，通避免同一站楼同时间狗仔伤济。民间慈善团体澳洲伴侣动物网络提倡互宠物进入工作场所，讲有证据显示，这个适合朋友有助提升生产力，疏解压力。It's proven that it decreases stress in the workplace, increases productivity, it retains staff, it brings joy to the staff, it causes a greater collaborative working space for people. And as an employer, we're really focused on employee wellbeing, employee engagement, and we just saw this as a great thing to try and see how it went. And it went absolutely gangbusters. 不过专家提醒，不是所有动物拢适合进入工作场所。举一个例来讲，可能会加电线的土啊，因为安全的区域都无适合。地水间加实验室，这有可能放化学物品的所在，上好嘛设立做宠物的禁止区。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下晡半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6度。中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4度。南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5度。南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4度。华东地区上低29度，上悬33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印度北部 Dharamshala 有一群 Tibetan 西藏人，住伫别人的土地，拼命甲后一代家己的话。礼拜日暗时7点半，台湾技术坡。可要小心光的运动，啊，你的性命是有一句话遐尼短暂。你天魔，不是冤魔，不是魔界冤神种。命运的牌。